你看那盛放的花儿，来自期盼的种子；你看那枫树果实，来自耕耘的浪漫。宽广的大河，来自八方汇聚的消息；奔腾向前的大江，来自高山的哺育。人间白领是周深，乐坛劳模有乾坤。作为我们腾讯音乐有你榜的常客，周深今年爆发式发歌和上榜，任谁都要竖起大拇指。距离上次采访已经有段时间，今天我们再次和深深相约，复盘了今年的音乐成绩，一起来看下吧。首先，请跟腾讯音乐有你榜的朋友们打声招呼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周深。今天也是元气满满的周深呢。下面我们一起来看看你今年在腾讯音乐有你榜的成绩吧。好，周深在腾讯有你音乐榜2021在榜成绩是，配乐音乐，啪，撕掉，他是真的生人。我说这个将，哇，入榜歌曲40首，进入 Top 10歌曲30首，高分歌曲17首，入榜次数214次。Top 50次数170次，哇 ！Top 20 113次 ，Top 10次数80次，5大维度 Top 1 65次，哇！夺冠次数6次，夺冠歌曲6首。发歌又多，质量又好，就是你啊，周深！首先还是非常感谢我的歌迷，我的声迷，因为自己能够站在台上也越来越多的歌，我肯定不是我自己一个人就能做到的事情，有幕后很多老师们、制作老师、作词作曲老师，包括所有的宣发老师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然后尤其也谢谢我的歌迷们，我的声迷们能够那么努力的，也让我去尽量让更多人听到，谢谢。优质劳模自然也在我们榜单创下了很多绝无仅有的记录，下面来揭晓下吧。那么揭晓第二个，周深破纪录时刻，再榜新纪录，上榜次数最多的歌手427次，我发这么多歌，拥有最多冠军歌曲的歌手10首，哇哦！电影 OST 综合得分最高纪录保持者悬崖之上，难忘记冬夜漫长的北方。剧集 OST 综合得分最高纪录保持者，生活总该迎着光亮，生活总该迎着光亮。我好像那种做完后期的榜单就收完奖项不需要开始放一段。拥有最多90分以上的高分歌曲的歌手25首，5大维度推荐得分最高纪录保持者，生活总该迎着光亮，生活总该迎着光亮，再跌跌撞撞也要坚强。谢谢大家，很开心，谢谢有你音乐榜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看完优秀成绩，又到了你熟悉的环节，听众画像了。来看看今年你的听众有什么变化吧。我上次在参加歌手的时候，好像也有看到，当时出乎意料的，没想到居然男生也有那么多因为我自己比较细腻的一个曲风，所以我以为可能会女生多一点点。开始喽！2021年11月，周深听众性别分布是，当当男性居多啊，女性45.31%，男性54.69%。2021年是女性46.05%，女性增加了，男性53.95%。男生们要加油啊！这是哪里来的结论？奇奇怪怪。谢谢大家。2020年11月和2021年11月的对比，周深听众年龄层分布，当当，23岁到30岁的2021年增长了这么多我现在好像天气预报，31岁至40岁的下降了。可能最近的确挑战的新的风格多了一点点，我觉得还是要继续维持一下自己比较有优势的曲风，再挽留住你们的心啊。总之就是继续加油吧。不过很开心，没想到23岁至30岁多了这么多。
也是一个可喜可贺的结果。总之来说，就是有得有失，无论怎么样都能够被大家听到，就是能够给不同年龄层的人去听到，给他们力量，我觉得是很好的。最后，我们来看下你不同听众喜欢的歌曲吧。2021年周深歌曲不同听众收听喜好，男性听众偏爱歌曲江湖缘这个差不多有想到，因为这两个曲风比较活泼一点。女性观众偏爱的是小舍得和要一起，这也大概能猜到，因为这两部电视剧的确是，我觉得他们的受众相对来说会比较偏女性一点，但男性也是很喜欢的。突然开始端水。18岁以下偏爱歌曲，我这时候没想到生而为赢居然是18岁以下比较偏爱的，19岁至22岁比较偏爱的是无所畏惧，这个没想到原来你们喜欢这种大气一点的歌。23岁至30岁就是刚才这个年龄段上升的最多的，要一起，要长相守，也要听此刻。词儿记住了。那个31岁至40岁的偏爱歌曲，悬崖之上，当当。再次恭喜周深今年屡创佳绩，此刻的心情如何呢？很开心。因为我觉得有不同年龄段的人的增幅，然后相对来说应该是说，我自己挑战的一些新的风格也是有被听到的，然后包括自己去演唱的一些歌曲都能够被听到，我觉得是很开心的事情。希望自己能够继续努力，然后继续有那么多可以在咱们有你榜上被听到的歌，然后也再一次谢谢我的声迷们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